吴大队长，我可以让一个人活下去。你们5个人一起策划了这场谋杀，无稽之谈。您现在把我们5个都扫了进来，那就不光是针对李上校或顾上尉了，您这是针对我们剿总，您这是针对汪主席和南京国民政府。我提醒您，您的指控一定得有理有据。 不然的话，可不是三井哨所那么一颗子弹就能完事儿的了。我没有证据，但我知道你们是怎么杀的人，就好像我亲眼看见的一样。顾上尉邀请森田大佐跳舞之前，就已经把自己的餐刀藏在了身上。我从盥洗室出来，亲眼看见你拦住大佐跟他说话。欲加之罪。 你继续说。舞曲开始的时候，你们精心策划的行动也开始了。白秘书成功地吸引了大家的注意力。接下来，吴大队就可以到盥洗室断电了。不过在执行计划的时候，出现了一点小意外。 李上校，由于我的固执请教，差一点耽误了李上校偷刀。不过他巧妙地用要到我座位上谈话为理由，顺理成章经过了大佐的餐桌，拿到了大佐的餐刀。东西动！你们5个人配合的简直是亲密无间，天衣无缝啊！天衣无缝，可在我看来，您编的故事漏洞百出。 那烦请顾上尉指教啊！破解一部密码机，需要攻破3个关卡：结构、密钥，还有操作口令。同样的，破解一桩谋杀案，也需要攻破3个要件：时机、手段，还有最重要的动机。金教授，你机关算尽，总算在时机和手段上自圆其说了。 可你没有办法，
解释我们5个合谋杀害大佐的动机是什么。别忘了，就在几个小时前，大佐还为我们几个申请嘉奖。焦总的机要处里没有疯子，获得嘉奖后，合谋的第一件事儿，恐怕不会是杀人吧？因为你们已经知道了森田大佐的计划，想逃跑。荒唐！大佐的计划是在少佐来了之后才公布的，我们怎么会提前知道？也许就是森田大佐亲口告诉你的。我真是好奇呀，像顾小姐这样优能的家世，什么样的生活不好求啊？为什么一定要进入汪精卫的特务机关，以自己生命作为代价呢？因为我喜欢冒险。再者，如果我没有进入焦总的机要处，恐怕此刻也不会和大佐跳舞了。可遗憾的是，这支曲子完了，我就要退出大厅，三井少佐就会将齐克隆里放入整个大厅。郭小姐，这将是你人生当中最后一支曲子，恐怕就是那一刻，你决心冒险刺杀大佐，死里求生了。森田大佐绝不会想到，他对你的些许垂怜，会害得他死不瞑目。金教授，你为什么这么恨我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对你并无个人成见啊。从第一天合作破解恩尼格玛姬开始，你就几次三番在森田大佐面前诬陷我，想置我于死地。现在大佐不幸罹难，你为了抓住最后一次陷害我的机会，不惜株连我的几位无辜的同事。为什么，金教授？杀人不过头点地，我李宁玉跟你毫无过节，你为什么要赶尽杀绝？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李少校，你独立破解了2代恩尼格玛姬，成了几大系统内的首席密码专家，这你就该死，不需要什么过节，对吗？小人心度君子腹，三井少佐的那几个子弹还是热的。我能指证是你们几个杀害了大佐，就像李上校破解2代机一样，是经过严密推算出来的，并非嫉妒诬陷。严密推算，可你推算出来的这个故事根本不成立。不成立？吴大队，断电之前你去过盥洗室没？去过，但我没能进去，门是锁的，我以为里面有人。谁能证伪你的话？不知道。我当时看见吴大队在楼梯旁站着，盥洗室的门还锁着。他问我，吴大队，里面有人啊？那么久没出来？这我也不是很清楚。要不您再等等。那个门就一直没开，直到后来士兵搜查才撞开的。連れて行って尋問しろ。这里给，哎，给，你接着说。给。金教授，如果我没有记错，你倒是去过盥洗室，你自己刚才也承认了，那我是不是可以说，是您断的电呢？就当哎呀，对不起啊，没事没事，我处理一下。啊，你去，快去。这还不是最荒谬的。
三井少佐，如果像金圣贤刚才说的那样，是我们5个合谋杀人，有人指挥，有人偷刀，有人断电，有人杀人，那么我们事前必须要知道大佐的毒气计划，才有可能串谋合作。可如果像他说的那样，是顾小梦跳舞的时候才被大佐告知计划，那么杀人就是他个人的临时起意，怎么可能会有5个人的通力配合呢？少佐，这么拙劣的谎言不堪一击，恐怕不能写入大佐身亡的调查案卷吧。金圣贤多次诬陷我怀疑他杀人逃命，那一定还有别的目的。他是一个秘密。终于说出来了，这艘船上确实混进了间谍。他，或者是他，杀了姬妖远，偷发电报，还杀了森田大佐，为的就是把这个东西传出去。16日，渔船上破译得据高层情报，电命你部进入1级战斗状态，得发起对苏进攻。像这样子的盒子，在海面上还有许多，士兵们正在打捞。也许，森田大佐被杀的原因，根本不是谁想要逃命，而是唯有杀了森田大佐，才能吸引所有人的注意力，偷偷地将情报传递出去。这个大胆的间谍，就在你们当中。李上校，这封密电就是你昨天破译的，对吗？那好，我金某人失陪了，吴大队白秘书也可以走了。站住！你凭什么走啊？少佐，情报间谍都是单独行动，这是业内的常识。这封密电是昨天下午李上校在会议室破译的，当时顾上尉和众多专家都在场，恰巧我金某不在，吴大队不在，白秘书那时候还没有上船，而且我们3个在几分钟之前都不知道密电的内容，我们怎么可能是窃密的间谍？少佐，还是让我们退出吧，这样你可以尽量的缩小调查范围。你确实不在破译现场，可谁又能保证没有人把密电的内容泄露给你？不在场并不意味着不知道啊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金处长，你还真是健忘啊！当时李科长的破译陷入困境，您担心他任务失败连累大家，写了一封假密电交给我，希望能帮李上校渡过难关。不要胡说。李科长可以帮我作证啊。是顾小梦曾经递给我一支假密电，她当时说这是金生活伪造的密电，就用它向森田证明你已经破解了2代恩尼格玛姬。别犹豫了，没有时间了。巴卡，你就是用假密电来欺骗大佐和大日本帝国吗？你根本就没有破译2代恩尼格玛姬。当然不是，李科长根本没有接那封假密电，是我担心金处长干扰他的工作，所以就谎称他接收了那封假密电。直到他真的破解了2代恩尼格玛姬，我才将那封假密电交还给金处长。您交给我的那封假密电一直在我身上。
你说他真的是凭着自己的能力，破解了德国人的2代密码机？当时吴大队和白秘书也都在现场啊。天才，万里挑一的天才，她居然还是个女人。金处长也是天才，猜测人心的天才。您的这封假密电和李科长破译出来的真密电8九不离10。撒谎！密封的火漆还在，他根本没有接这封假密电，他是凭借自己的力量，真的破解了2代恩尼格玛机。我没有，当时就是我们4个，一个都不剩。所以，就算金处长和吴大队长不在现场，可是密电的内容也都是知道的。哦，吴大队长，您这个人从来不会说谎，就请您和少佐说说，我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吴大队长，想清楚了再回答。是真的。不管您愿不愿意，您都得救他。是吗？别忘了，吴大队长为了他才肯拼命，他不走，没人走得成。那封密电的内容，我也知道。白秘书，当真如此吗？现在就算只有我一个人否认的话，似乎也没什么意义啊。这众人的谎言，就是世间的真理。好啊，没关系，我可以留下来继续陪着你们受审。郭小鹏，我多次不遗余力，试图救你，你倒也是不遗余力的多次想害我金某。金处长，是您说的，机要处要精诚一致，同生共死。您要是把我活着救出去，家父有求必应。少佐，我看这件事情不必再查了。据我所知，这整条船上只有金教授吃这样的补品，就跟我金某抽雪茄一样。就算这药盒是我用的，我的药盒用完就扔，这船上任何人捡到都可以栽赃给我。1个2个是随手栽赃，可10几个呢？少佐不是说了吗？现在海面上指不定还有多少个同样的药盒，没有哪个间谍会花费这么大的力气去捡您的药盒留待栽赃吧？对了，吴大队长，我们上船的时候行李都是你带兵搜查的，应该有记录，金教授带了多少盒人丹上船吧24盒，正好2打。24盒，金教授，您带那么多人丹上着船，原来有此妙用啊！荒唐！就算我是间谍，我也不会蠢到用自己的东西传递情报吧？不是愚蠢，而是绝望。无计可施，只能铤而走险。你什么意思？方才少佐的话已经说得很清楚：窃密，闯进机电室杀人，偷发电报，再到今天冒险刺杀大佐。你费尽心机，尝试了一次又一次，都无法顺利传递情报，到最后，你就只能用这个近乎愚蠢的办法了。污蔑！你在污蔑我！三井少佐，
他在撒谎，在诬陷，你一定要杀了他！我一直奇怪，你为什么总是要处处逼迫我、陷害我？真的只是因为嫉妒我吗？直到我看到这个铁盒，我才断定，原来你根本不是在逼我，而是在催我、利用我。从接受二代机的任务一开始，你就要求我共享所有破解的信息。时间紧迫，生死攸关啊！不如先由二位把初代机的转子、结构图还有密钥原理都详细整理出来，交给我们测算破解。谁先推演出二代机的构造原理，谁先改装。从那一刻起，你就明白，自己根本没有可能破解二代机，而唯一有可能破解的我，又不肯跟你分享成果，所以你才要窃取我的验算稿纸，你要随时掌握我的破解进展。通过分析我的验算结果，你发现我接近破解成功。这时，你又面临一个严峻的问题：一旦我改装二代机成功，独自破解出那张德军密电，大佐是一定会封锁消息的，而你，就再也没有机会得到密电的内容。所以，你必须诬陷我。你凭什么能断言呢？就凭他不肯分享密钥信息，还恶意排斥别的专家参与破解工作，我敢断言，他根本不想破解二代机，而是假道伐国，窃取军部密码机的机密。只要森田大佐对我产生怀疑，你就有了跟我当面对质的机会。而我为了自证清白，很有可能在你面前当场验证二代机，破译密电。慢，破解辛苦，验证这样的琐事儿，就由我代劳吧。你根本不是对我个人抱有敌意，而是为了完成任务必须置我于死地，才有可能拿到你想要的情报，才能找到情报泄露后的替罪羊。你这才是彻头彻尾的污蔑！三井少佐，我跟所有的人都一样，也是在昨天下午才知道破译后的密电内容啊！我怎么可能未卜先知？从一开始就精心准备，要盗取情报。未卜先知，对于一个职业间谍来说并不难啊。金处长，不也是未卜先知吗？不是破译，是猜出来的。金处长也是天才，猜测人心的天才。雕虫小技，不值一提，不值一提。金某人尚可如此，那金教授更是不难。众口一词的污蔑，三井少佐，不要相信他们。对了，我没有机会，我做不了。当时我是跟您、跟森田大佐在一起啊，根本没有杀人发报的机会。你杀得了？苏联格别乌出身的顶尖间谍，一定受过专业的暗杀训练。金教授，您就别再谦虚了。这话你最好有证据。从民国11年开始，苏联中央执行委员会为了扶植和控制中国共产党的势力，就责成格别乌实施一项红福计划，分批派出间谍渗透到各国的驻华机构中，专门搜集所有和苏共、中共有关的军政情报。金教授，您的妻子是个白俄，对吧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金教授大概还不清楚，这位白秘书就是南京国民政府的档案库，上至汪主席的9族5福，下至机关勤务兵的老婆孩子、三姑六婆、鸡毛蒜皮，这人事档案里有的没有的，全在白秘书的肚子里。本次业务研讨会之前，所有参会人员的名单早就发至各部司令的办公室。白秘书对各位专家的身份背景做一番调查研究，这不奇怪吧？就算他说的是真的，
我的妻子是白俄，那也不能证明我就是斯大林的间谍啊。您的履历上是这样写的：民国15年，经人资助，进入日本陆军士官学校学习绘图学；民国19年，进入东京帝国大学专修数学。在这期间，您结了婚，妻子身份不明。您结识了爱国社的创立者盐田爱之助，并经过他攀上了川岛芳子。学成后，您一个人回国。在川岛芳子的推荐下，进入了满洲国保安局第5课，直到现在。金教授，您从当年的寒门学子到如今的位高权重，一切好运似乎都是从那个神秘人资助你去日本留学开始的。那您能否告诉上层，是谁资助了你？我不是在受审。没有资格质问我。不能说，不会就是隔别屋的间谍培养科吧？东方主义，全是污蔑。自从您进入满洲国保安局第5课以后，4年间，居然出现过7次严重嫌疑事件，而且每一次都是和日本军部对中共战略部署有关。包括不久前，戴笠派亲信唐贤秋到满洲国秘密和川岛芳子会晤，商讨剿共事项，都很快被共产党获悉，公之于众。保安局至少有3000多名间谍，第5科就有上百名，那任何人都有嫌疑啊！您的履历上写无子女，可是您长期秘密资助一个俄国教会里的15岁女孩，她不是纯种的俄国人，而是中俄混血，该不会就是您和白俄妻子的女儿吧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资助你去日本留学的神秘人身份不明，你的白俄妻子下落不明，明明是你的女儿，却要顶着孤儿的名义寄养在教会学校，不敢相认。金教授，这些碎片拼凑起来的话，连个傻子都能看得出来了。你的身上一定有着不可告人的大秘密，和苏联有关，跟你的间谍身份有关。不断猜测，我不断猜测。但是，你又无法反驳，不是吗？我有不在场的证据。祭奠时的报员被杀时，我是跟三井少佐、森田大佐一直在一起。三井少佐就是我的证明人。一直在一起，片刻都没有离开过吗？少佐，请您仔细回忆，基甸是被闯入的前后时间，金教授是一直在你和大佐身边吗？不，他离开过。他有杀人的时间。少佐，我那是回自己的房间去拿他的稿纸啊！我是害怕被你们发现我藏了他的稿纸。所以你承认了，你一直有意在森田大佐、三井少佐面前诬陷我了。少佐，那份电报是发给他们剿总司令部的，我就算是苏联间谍，也不可能把电报发给他们。你承认了？那份电报就是你发的。不错，金教授终于招供了。那份电报至于发到什么地方，大佐从未公布过。只有这个偷发电报的人，也就是你，只有你知道这封电报是发往剿总司令部的，对吗？原来写有球状的那份密电是金教授发的。金教，那是什么意思？什么球状？
不是我发的，我真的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啊！而且，我为什么要发给他们剿总司令部？这毫无道理啊！有道理，因为你闯进机电室，杀人发报的目的根本不是为了传递情报，因为此时我还没有破译出电文，这应该就是你们的紧急条款。在不得已的情况下，可以利用敌方电台给指定的电台发信，你的组织就可以跟踪这条特殊的电报，定位你当前所在的位置。刚才金处长也说过，所有参与者名单都会提前发送给各部门。金教授想必当时就已经把剿总司令部定为了发报对象。这么做还有一个意外的好处，就是可以把嫌疑人集中在我们5个人身上。一旦等我破解了那条密电，他就马上按照约定的方式把情报传出去。约定方式？哪个职业间谍会这么蠢，在海上用漂流盒传递情报？一时毒药，一时良方。你已经通过那道电报，暴露了船上的位置和信号。你的组织只要继续跟踪船上的电台讯号，就可以轻易地跟踪我们。到了约定的时间，你就把情报投进水里，他们自然会来打捞。太荒唐！真的有人打捞情报，怎么会不被发现？所以你才要断电，干扰船上的监察系统，然后刺杀大佐，吸引大家的注意力。你闭嘴！别动！血口喷人！你血口喷人！有什么证据？证据？这也是我严密的推理，可您无法反驳，不是吗？你说的这个故事，有一个似是真。李廷宇。少佐，李宁玉其人极度危险。剩下这些人，他们就占了5个。我无法为自己辩白，但我恳求少佐执行森田大佐生前的命令，释放毒气。剩下这些人，总有一个是窃取情报、杀害大佐的真凶。现在既然黑白颠倒，我宁肯玉石俱焚。少佐明鉴，先生显然是明知无法逃脱，要拉我们垫背做报复。少佐参思，如果我们大家都死了，调查档案要怎么写？恐怕会有人说杀人灭口，死无对证了。金圣贤一定是斯大林的间谍，他现在就是想以命换命，为他的组织清除像李上校这样的破译人才。都结束了。彼女連れて行け。早く。哎，少佐，我们已经找到了凶手，您不能失信。我没有失信。找到凶手的是李宁玉一个人，他可以活下去。诸位的受勋不会取消，我以帝国军人的荣誉保证，你们将和森田大佐一样，受到最体面的葬礼。吴大队长，我可以让一个人活下去。
铁旭，走。玉姐，转告我父亲，他交代我的事情，我尽力了。我要办的事情也办完。
有3个小时船就靠岸了。顾上尉，先回房稍作休息。我先去看看御姐。没想到啊，顾上尉，这才短短几日，你和李上校居然相处得这么好。不应该吗？应该，只不过很难得。哦，对了，你真的认为是金圣贤杀了森田吗？我不接受这样的搜查，生死攸关，再大的傲气，也别对着枪口使。Still in Paris, just like